你退了吗？今天的你退了吗？这三个新闻，我相信大家生活啊都有去用到这几个应用程序了。那么其中能来到今天第一则新闻，就是有最近非常非常火红的 Chase。那么 Chase 上线五天呢，下载量破纪录，哎，外媒啊热度开始下滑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一开始呢，短短上线的五天啊，其实全球啊这个用户呢已经下载超过有1亿哦。不过呢，就最近呢，有这个最新的这个数据显示啊，最近这个 Thread 的用户成长速度是以及用户平台的这个生长速度似乎开始下滑了。因为呢，之前呢、啊，我好像有听过一些这个 Thread 的这个传言，就是讲说，如果你下载了这个 Thread 呢，你登录了过后你要注销的话，哇，你的 IG 的这个账号呢也会被取消啊。我觉得这对于每个人来说，哎，为什么我不一样的东西好像又有连接性哦？过后我才知道呢，其实它是一个 Instagram 跟 Meta之间一起合作的其中一个小平台，就像是我们之前有玩过 Twitter 的朋友们就知道，那个感觉是差不多像是 Twitter 了。而且呢，这一次呢，他们也是有讲说，这一次他们平均呢7日巅峰期呢，本周一期啊，就是以 Android 系列为主呢，已经下滑了这个25%或者以上啊。而且美国用户呢，在这个程序上花费了平均的时间呢，也从6日20分钟降到10日8分钟左右。所以呢，进入下一则新闻，有的就是这个大马城全球 TikTok 用户量最多的国家之一，超过有1930万活跃的用户啊。而且呢，这个数据呢，其实在2023年一月尾呢，整理了这个最新的数据呢，显示了马来西亚是 TikTok 平台上呢共有1930万活跃用户用的这个 TikTok 啦。而且呢，之前呢也是有讲到，我们的排名呢已经是排名到全球第18名，我觉得相当的厉害。所以大家想要红起来的话，可能 TikTok 是一个不错的方式哦。那么第三则新闻呢，则是有这个不用扫 QR code 也能够登录这个 WhatsApp的这个 website 啦。而且呢，这一次呢 ，website 呢推出了这一个呢，哎，就是有可以连接你的电话号码啦。因为呢，之前我有用这个 WhatsApp 工作的时候啊，都是要开那个 website， 然后我要 scan 那个 QR code 才能够登录进我的电脑。但是现在呢，已经不需要了，只需要呢你输入你的电话号码，并呢设定这个八个密码呢，就可以呢随时随地登录你的 WhatsApp 在你的电脑啦。而且呢，这一次这个电脑哦，不单单只可以登录一台电脑，也可以登录多台电脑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方便。就例如可能我今天要想要工作的话，我就登录了我手机，登录我的电脑。但是如果我今天工作量比较庞大的，我有 admin 的，我有 assistant 的，没关系，分量给他们，所以呢，他们也可以马上知道 WhatsApp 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那这三个呢，就是今天我想要跟你们说的，你退了吗？那么呢，这个你退了吗过后呢，哎，就要告诉你们另外一个大家都很常用的，就是 YouTube 到底怎么锁屏才能够听音乐啊？看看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龙魏少龙。YouTube 呢，可以说是我们每一天都会接触到的应用，无论是想看影片或者是想听音乐，都能在 YouTube 上满足你。不过对于喜欢用手机看 YouTube 听音乐的用户们，哎，可能就有一个小困扰了，那就是手机一旦锁屏后，音乐就会停止播放，不能像电脑版的 YouTube 一样。今天呢，就让我手把手教你如何在 Android 和 iPhone 上锁屏时， YouTube 也能够继续的播放。首先，我们要在 Android 手机打开 YouTube App， 选择想要播放的音乐，点击 Share， 然后复制连接。复制完成后，退出 YouTube App， 然后打开 Chrome， 将连接输入在最上方的搜寻栏上，并开启相关网页。接着，只需要点击右上方的箭头或者三条线，选择 Desktop Site 即可。然后回到手机主页，往下拉就能够看到歌曲播放栏。这时候只需点击播放，就能够实现锁屏播放啦。再来就是 iPhone 的方法也是跟 Android 差不多一样。首先呢，打开 YouTube App， 点击 Share， 并复制影片连接。随后呢，打开 Safari 浏览器，将刚刚复制的连接添上，
在网页版打开 YouTube 影片后呢，只需要播放音乐并打开全屏幕模式，再加上呢锁屏过后呢，只需要再点击播放就能够实现啦。好啦，以上呢就是让手机在锁屏的情况下呢也能够在 YouTube 上听歌哦。我们下期见。啊，是不是非常非常的简单呢？哎，教了你们过后，手把手把它动起来，不需要下载呢一些可能不安全的这个应用程序了。因为之前好像有推出过很多不好的应用程序，就是不安全的应用程序，怕呢你突然间呢会被人家 scam 啊，这个东西真的是非常注意。所以呢，大家还是用回 YouTube， 用回 YouTube 了过后呢，跟着这个方式呢，哎，就可以锁屏听歌啦，非常非常的轻松。那么接下来呢，今天又要开箱了，到底开箱什么呢？我觉得我每次都会很期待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呢，我又要认识多一台智能手机啦。到底进化到什么样的程度了呢？马上来看一看。LG Phone 7 Ultimate 到底有什么新奇之处？今天就带你去看看吧。独特的字样和漂亮的暴风白配色，带有磨砂质感，还有这个 LG Vision 显示屏，你可以在充电、游戏、来电时展示它，还可以自定义显示内容向朋友炫耀，就像我在这里拿着手机一样。它采用的是 6.78 寸 OLED 显示屏，加上165赫兹刷新率、120赫兹触控采用率 ，DC 调光，最高亮度达到1500米，色彩对比度非常好，再加上这个惊人的刷新率，游戏和滚动的流畅度真的是一级棒啦。处理器方面 ，LG Phone 7 Ultimate 搭载 Snapdragon 8 Gen 2， 5GB RAM， 512GB 储存，两个 USB-C 接口和一个耳机插口。此外，它还配备了可自定义的超声波按键触发器，带有5种游戏震动影射的 XO 触觉反馈，支持 WiFi 7和 WiFi 6移，全新的 ROG 快速循环蒸汽孔设计，使散热效果提高了 2.1 倍。还有这款全新的 Aero Active Cooler 器。 ROG Phone 7 Ultimate 最重要的特点就是巨大的 6000mAh 电池，搭配 65W HyperCharge PD 充电器，仅需42分钟即可从零充到 100%。 另外，它还配备高级功能，例如稳定充电来控制充电速度，以及游戏时暂停充电的 bypass charging。哇，我真的觉得我先要给这些做电话、做手提电脑，甚至是做 iPad 的这些人呢一个掌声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呢，他们一直不断的去为我们这些用户啊更新他们最新的软件。就例如刚刚那一台手机，刚刚就已经有讲到嘛，他们算是比较像是给一些手游的人，他们玩的话会更好，因为呢，他们的可能视觉啊，跟他们触觉，跟他们一些可能 control 的地方啊，会比较。要方便他们用，所以我觉得哦，这一次呢，出了这台手机，让我知道原来呢有专打游戏的手机耶啊！幸好我的手机不是专打游戏，因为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就很浪费了。但是我还是非常非常期待哦，今年的 iPhone 要出来了，因为呢，今年的 iPhone 出来，应该是大概在9月到10月份，我觉得我手机是时候要换一换了，因为呢，现在的手机已经哦，那个像素呢，我觉得已经可以跟那些相机来比了，因为跟着这个时代的这个更新嘛，所以呢，变成呢，我觉得降大台的这个相机哦，现在已经可以降小台的一台手机就 end 了，我觉得很棒哎，真的是现在科技发达。你也想象不了啊，以后会不会一台就是手表啊都可以拍摄啊，然后拍照啊，记录美好时刻在我的手机里，在我手表里面。希望呢以后真的是大家可以越来越方便啦。那么呢，今天我是你们的主持人，教了你们一些你 take 了吗的知识，还有告诉了你们一些名人大小事的这个新闻啦。明天呢就是影视大搜查了，想要知道电影的话呢，记得不要错过我们明天的88/60直播现场啦。待会呢，我需要看一个非常非常好看的电影。如果你把芭比 doll 放来真实世界的时候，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不懂明天会不会讲这个新闻哦？那么大家记得留守我们明天的88/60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